下午的4:53，记者呢，这个从南港生技展览呢完了后，跑到这边来吃，西门町来吃那个川菜，点那个鱼香肉丝，小鱼豆干，在那边吃晚饭哦，鱼香肉丝点个小鱼肉干。这个我们环球邮报的台北美食呢就报道这边，这个很好吃，鱼香肉丝。